梦回长安，欢迎来到擂台，我是蓝虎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的是一个双狮驼的一个内战，是吧？然后观战方是直接拉出了一个子女，对战方也是拉出了自己的一个兽魂锥的一个宝宝，是吧？对面也是选择了一个反克制，想，因为你子女的话是可以给人物提供一个高额的一个属性的。而且队长方也是预判的，给自己来了一手回蓝，他是很害怕观战方上去破碎他，毕竟观战方也是有一个一速。双狮驼的一个对冲的话，还是比较的暴力的哈。观战方直接给自己加魔镜上去就是开飞机。观战方的一个狮驼是拿到了一个全场的一个一速，是吧？像这种藤门派的一个内战，这个有速度可以看到哈，这个就是不一样，是吧？可以很好的一个控制对面。观战方可以看到啊，因为自己的一个速度比较快，直接拉出了一手虚拟。对战方也是赶紧拉配速啊，对战方没有拉配速，反观对战方是直接拉，也是甩手甩出了顺法的一个虚拟大反冲。这样的话，对战方应该是没了哈，因为咱们先看一看啊，我感觉对战方因为在丧失了一个速度的一个机会下是打不赢的哈，而且对面的一个硬件也不是观战方的一个对手。对面的一个虚拟是吧，很无力的在这个冲，还神了一把，但是观战方又神，继续拉起对面的一个人物。但是被观战方的一个虚拟是卡住了一个速度啊！对面的一个宝宝也是狂神，但是这样的话，对面还是没了。